战利品。哎呀，这也太咸了，这个给师傅。哎呀，鲜不鲜亮吗？你说老鲜亮了。师傅，这是给你的。滚，我不吃。这三个呢？我不吃。你能不能有一天把二胡呛了，给缩了了？呛了就能缩了一回，不呛我能缩了一辈子。妈呀！我这么大岁数人，给我整脸红了。交个槟榔压压惊。哎呀，是吧？爪都给你了，给你缩了吧。